回到国内，要带您看到今年的汉光演习实兵不实弹，引发了外界批评。国军不但改用了空包弹，还利用音响效果试图取代实弹，让参观演习的民众大呼不过瘾。而就在这个敏感时刻，国防部还在脸书上放了一张苏澳军舰发射标准2型飞弹的资料照片，也被立委揪出来痛批，说国军企图鱼目混珠。汉光演习模拟反空降，新竹空军基地防空炮机枪声大作。不过跳伞着陆的假想敌怎么有办法在枪林弹雨下悠闲的收伞？因为国军打的不是实弹，都是空包弹。更扯的是，台南洗漱海滩反登陆操演，700多位教招员冲锋陷阵，与敌方交火。不过这些枪声全都是音响效果。没刺激啊，没真实感呐，没真实感啊。汉光演习实兵不实弹，国防部用音响跟空包弹取代实弹效果，反让民众直呼不过瘾。敏感时刻，国防部的官方脸书上竟然放了一张我国主力舰济德级基隆苏澳军舰发射标2飞弹的照片，后头还写着资料照片，让人家傻眼。这到底是什么时候的照片啊？在96年啊，有过试射，不是在这一次没有。基隆苏澳军舰发射标2飞弹，照片。报委员，我跟你报告，但是昨天联翔演习的响应状况所做的，那不是实弹射击。因为大家批评没有实弹，所以呢，你们就故意用这样子的一个照片在糊弄吗？我们没有糊弄委员，没有糊弄老百姓，我们是在做实兵操作。这个是发言人所做的标记耶。汉光演习即将进入尾声，不过实兵不实弹的争议依旧没有平息。民视新闻综合报道。